蛮期待的，因为平常就喜欢一些疗愈的小物，然后有平常看到这个画家的作品，觉得就是很幽默，然后又很可爱，所以我带着一个轻松的心情来看展。最近就是要参加第二季的全明星运动会，所以就是正在密集的训练，最近有点在过着运动员的生活，就是每天都在练习。对，几乎是从早到晚，然后各种不一样的运动都要接触。今年因为现在防疫期间，所以应该不会出远门，应该都是在家里，或者是在朋友的家里，不会太多人，然后也会再进行更多的运动，因为很怕自己的实力跟不上其他的选手。国中的时候有参加过校际的篮球3-3，就是女生3-3的斗牛，然后有参加大队接力跟女子的短跑这样子。不是，第一的前三名。比较担心的项目是？游泳，因为我完全不会游泳。就不会游泳参赛啊？对啦，但我怕会有那种需要接力之类的，我怕逼不得已需要我上场，我会有点害怕，因为我蛮怕水的。是有溺水过来的？对，我还蛮常溺水的，就是。蛮常溺水。对对对，不是，因为之前我刚好。跟鬼玩。没有到死掉的那种程度啦，就是小溺水，就在游泳池就溺水那种，就是因为我那时候有一次拍戏，我要拍在5米深的泳池，然后我是要演溺水没错，但之前就是在要拍摄的前几周，我有学游泳，然后学会了，我突然会换气，那一天都换得很顺利，但要真正要拍摄的那一天，我就觉得说我可以从这边游到对面，然后是5米深，所以我就一游然后直接溺水，然后之后救生员就来救我，然后救我说我一直这样拉他，然后他也差点溺水，我对水有很大的阴影。一听到真的要去录的时候是。瞬间有个压力在，然后就赶快把就是其他还没有看完的那些节目把它看完，然后就哇好多我不认识的运动，像什么合球、毽球、乐乐棒那些都是我小时候没有打过的，然后沙地跳远我也没有跳过，只有跳过立定跳远，就觉得哇真的是很多要重新开始接触的，是一个蛮大的挑战。对，那一个礼拜大概做了哪些训练？你说要录影的，我自己去打了桌球，然后跑步，打篮球和羽球，差不多就这些。有跟演艺圈好朋友一起去吗？有跟圈外一起啊，还有羽球，我有请教一位叫做饼干的，对对对，因为他羽球很厉害，所以他有帮我上一堂课，然后他非常有耐心，因为羽球也不是很好，但是我一直没有做到他的要求，但他还是很有耐心说，没有，你这个角度要怎么样怎么样，然后那天我就把他评论为最有耐心羽球教练，对。